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啊。我们刚才在这个小区装空调，然后碰到一个老爷子，老爷子说家里的空调老是有老鼠，是不是什么墙洞没堵啊，还是怎么回事？等我们去看看吧。一个老人家，反正那个收费呢，都多少是要收点啊，收个上门费吧。好弄呢就收个上门费，不好弄再讲啊。到了我们现场再说吧。你这空调买的是新的还是旧的？新的，新的里边就有老鼠。你这个12楼12楼还有老鼠，蝙蝠哦，蝙蝠啊，记住给看的，行，记住给看的，好，看一下。它就是让给空调插过来，它就是一个凉的嘛。啊，对，那个他不会加，它是不会加吧？这什么奥克斯？是，这买了多久了？买了挺久的了吧？这个就是新房子买的，新的，没打过，没什么打过。这什么情况？现在就是它老鼠从哪儿爬进来啊？它从这边有一个洞，从外面有个洞。啊，上的那是吧？是吧？白天你可能在睡觉，哎，肯定的。离远点。哦，掉渣子了，里边就是的啊。对。就是我想我哦，掉渣子了，掉渣子。哦呦，是吧？哦，哎，他不会弄。你这个空调没有移过机吧？没，就买来就装在这里。哎，一直玩不大。不怎么开是吧？哎呦，怪里边关键好多，哎呦，好多那个蝙蝠屎。这个小孩才能弄起来，别人弄不起来，是吧？慢点啊。注意点。是吧？完了。这还2级能效，买的时候不便宜。不便宜吧？这买的时候多少钱？对。哎，你买的你不知道？给我在丫头那里。哦，你丫头给你买的。总共有那3级度。他没给你堵起来吗？外面？没呀，那是个垃圾的呢。那他装的时候你要监督他。哦哟，是好多那个。是吧？蝙蝠屎，什么啊？真臭啊，臭那怎么办？不，你过来的，你过来的。这个刚才看过了，这个外面的墙洞当时安装的时候没有堵那个油泥，所以导致可能背后主管当时想着不用堵，打发泡剂啊。发泡剂。有那个我。打发泡剂，往外怼一点，你给它往外打一点。肯定的，往那不知道怼哪里去了。就是这个洞，他当时你们没监督一下，他把油泥堵了就好。没想起来。对，他把油泥堵了就好了。油泥堵了，他一般是不会有这个。一个箱的，我想让他给我堵下，这哪边会堵啊？人下来着了。就是你想让他给你堵的时候，人家已经进来了。就下去着了。他这弄墙的。哦。来，关，OK。关一下，关。这样子行吧？这把绝对行啊，放心。只要那个发泡剂，它主要是它打的发泡剂比较密，干了以后它特别硬。干打到里面去了，打了好多。他可能还要吐到外头去了。对。不能掉了吧？不能掉，你那个扶动一下。动不了。他用那个垃圾丢你。对，慢点啊。慢。行，那也有，好谢谢。你给个50块钱吧。哎呦乖，你这干什么？我是马上买床一起整，我那是去的。我说我要50，你再整一沓给我一点看的。我说我要50，你再整1万出来，给我还吓着一跳，我要少了看来。你还要买家具的是吧？买床。买洗衣机。洗衣机买吃饭的袋子。沙发。别激动啊，老爷子只是数个钱啊。这个空调啊，是当时装的时候，应该是背后主管内机挡的还是比较严实的啊，一点都看不到。然后可能是觉得这样也无所谓啊，外面可能墙洞就没有堵，刚才看了确实没有堵。这个就是安装的时候啊，多少呢还是要做细心一点啊。你别再掏一沓了，再掏一沓有点吓得慌。好，那么就走吧。好。人一天晚上干活还是为了钱。你这揣这么多现金在身上不安全，还是存手机里吧。空调我们弄好下来了啊。其实问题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老人家呢他光知道有蝙蝠在里边，不知道如何处理这个空调呢。你讲实话，内机老人家又不会把它抠下来，不会拿下来。所以我们刚才仔细的看过了啊，它那个墙洞确实没有堵，这就是厂家在安装的时候可能疏忽大意了啊。这个
需要大家平时在安装的时候稍微用心那么一点点啊，不要那么着急走啊。有的时候可能天气热，确实有的时候会有个别现象啊，我们经常能遇得到啊。然后这一期的视频呢也就到这里啊，收了老人家50块钱上门费。你看老人家这家伙一整一大子1万，有点吓人慌，但整了半天人家就采取的拿出来数一数，知道吧？哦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